大家好，现在早上4点19分，来出花生了。天亮了，给大家录。大家好，现在已经6点半了，天已经亮了。这块地拔的有一半了，手套都磨破了，烂了。这个最近呢，我们这儿特别干旱。就是本来就是想着把春花生再多留几天，但是预报天气有雨，一直没有下来，所以实在没办法了，就是能早点把给它拔了，早点拔了，因为把花生杆如果干了，到时候花生落到地里，到时候更难弄，所以说没有办法，赶紧拔了，就剩这一块地了。剩下的就是那种麦茶花生，麦茶花生的话还有十多天左右才能出。春花生就是今天应该能出完吧，还剩这么多，这么一截，这一片都已经拔完了。天开始热了。我们拔的这一块地呢是石头地，如果不下雨的话，拔不动了。就是这段时间也一直没下雨。现在我爸给大家看一下这儿的花生，叶子都已经快干了。对，干了。但是结的还行，没有说特别差劲儿吧。就是如果雨水能跟上的话，可能还要更好一点。这都干了，花生也干了。看看这块地石头比较多。看看这些花生，不拔真的没办法了。叶子干完之后，花生结的果全部落在地里边。而且花生干旱长得也不怎么地，这个壳特别小，就这么长，跟前几天拔的那个大颗真的是差距特别大。好了，也不给大家说太多了，还差一半还没弄完，现在赶紧跟我爸去把这一片给弄完，弄完的话就回家了，因为马上天就很热了。本期的视频呢就给大家录到这里，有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击关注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